那我最近发现一些 AI 动向啊，来说说我个人的观点。首先是我觉得终于有人认识到这个 AI 编程的重要性，因为 AI 编程的话，它是能够将 AI，也就是人工智能的这些算法应用到实际当中。也就是说，我们为什么要去搞人工智能，并不是为了把人工智能搞得多么多么好而去搞人工智能。我们搞人工智能的目的是要让它造福于人类，比如说提高这个降低成本、提高效率。虽然这个道理现在讲出来人人都明白，但是接下来我举的例子，你们就会发现，其实很多人还是绕晕了。你比如说，我最近啊，就是去我们小区的这个菜鸟驿站，就是拿快递嘛。我相信很多这个同志们都这个到菜鸟驿站取过快递啊，对吧？那菜鸟驿站那个工作人员啊，他其实工作是很繁琐的，就是就是这个过程我就不多说了，大家都很了解啊。所以现在当有一天我去一个菜鸟驿站取东西的时候啊，他那个菜鸟驿站呢，就为了方便老人取件，因为现在我们这边菜鸟驿站有的话，就是说不像刚开始那样，他基本上就是说你自己去找货了啊，所以他那个为了方便老人的话，他就在每一个快递上啊，就是绑了一个这个发光的那个小灯，对，他把每一个发光的小灯，然后他有一个键盘，你在他那个键盘上面输入一个号，就是说你那个手机啊，快递来了之后，他会给你一个号，你到那个菜鸟驿站，然后你按那个号输入到键盘里面，你的那个包裹的那个小灯它就会亮。那么这个说明什么问题呢？我们再回到人工智能，说一说为什么这个东西跟人工智能有关系。首先我们要说，就是说这个东西，我先给出一个我的一个这个观点啊，就是说只要现在用人类编程能够实现的应用，那么以现在人工智能的水平，就可以用人工智能去缩短这个过程。你比如说这个菜鸟驿站的这一块，对吧？就可以运用这个人工智能。那么跟之前就是说单纯的人类编程加入这个菜鸟驿站加入人工智能后有什么区别呢？从这里我们也可以看出一些点，一个是第一，人工智能它现在已经具备一定的识别能力啊，就是说，比如说我是谁啊，比如说它这个图像识别能力啊，所以说它对于识别包裹来说，已经达到这个应用能力的水平了，对吧？所以这里面它有引申出一个问题，就是说什么呢？现在我们很多人啊，他就受到这个，比如说 OpenAI 这个大玩家的影响，个个都想这个开发这个上游的这个 AI 产业链啊。所以我们在看待 AI 的发展的时候啊，第一我们要明白它是用来干嘛的。我们不是像那些科学家天天在那里折腾 AI，就是为了搞出具有人类水平的，那没有意义。我们开发 AI 还是要强调，它是要用起来。所以今天我举这个菜鸟驿站例子啊，就是很明显、非常典型的反映了我们当前 AI 有可能是在消耗着巨大的能量的同时啊，就很多人就盲目的投入。我们在最初开始去了解市场经济的时候啊，就要明白一个点：当这个社会总的这个，比如说它需要这个汽车的数量，它是市场是有限的。你比如说人口就这么多，它大概的这个对车的需求，它就是这么多辆。如果人人都投入进去，你要说你去搞这个汽车，虽然在市场经济里面它是没问题的，但是话，任何一个厂家、任何一个企业、任何一个有这种成熟的市场思维的这个决策者，他们都首先要搞清楚这个市场有多大。但是相对来说，我觉得在国内这边的话，这种市场意识相对来说比较薄弱，好像就包括这个不是这个专业的，或者说是你这个做生意有多少年经验的，你可能都会被绕进去啊。所以当我们一看到一些这个最基本的这个基础的市场的时候，至少我的个人认为，在国内这边是不具备这种市场意识的。它就体现在比如在竞争方面，比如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啊，就是我最近接了一些婚礼跟拍单，他就会觉得他一听到你这个比他便宜，他就慌了，对不对？
这个其实就是一种市场的这个，然后对方就觉得什么，你最好跟我们一样的价，你就不给，你就不允许比我们便宜。很多人他就是这种想，这其实是一种很流氓的行为。市场机制是什么？就是优胜劣汰。我做得到这个成本，我做得到这样的这个事情，我效率成本比你高，我为什么不能便宜？为什么不能体现我的这个竞争优势？对不对？所以说，我们回过头来就是说，国内的这个情况是一个。那么说这个美国的 AI 的，因为现在全世界美国那边是玩的最大，对吧？所以你不可能不说它。那么当然，这个美国那边呢，它这个首先 OpenAI 它作为一个大玩家，人家说为了这个人类的使命去开发 AI，要搞 AGI 什么，但是我觉得也不单单指国内，就是很多人他会受到它这个影响，为什么呢？就觉得哎呀，我也要去上游去开发这个东西，其实你玩不转。而且如果人人都投入进去的话，其实是很浪费的，因为你要想到训练大模型的话，几千块的这个 GPU 在运算，首先你这个电力消耗这个其实是很大的。当然就是说，在美国那边，它以它的这个生产力，它挨得起。如果从这方面说，我觉得很多人不大容易理解啊。那我就往简单来说，你比如说你家里面你开个灯泡，对吧？然后就说，即使是白天，或者说你根本没必要开灯泡，你也去开灯泡，那你不会觉得有什么大不了的。但如果说是冬天的时候，对吧？你即使是夏天的时候，你去开那个地暖，或者是一直开的那个空调，花费大量的电费，但是屋里面有没人的时候，那这个时候你就开始慌了，因为那个成本很高。其实 AI 现在一个很大的成本，比如说这个电力啊，以及这个降温方面的这个成本开销是相当大的。所以我们看到很多这个搞，包括这个硬件的投入啊，其实这个是相当大的一个东西，它不是人人都能玩得转的。所以我今天讲的这个，包括这个菜鸟驿站这个实例啊，就是告诉大家，你看国外那边这么牛，搞了半天他们的这个快递物流根本就没有改变，那你又凭什么？那我又凭什么说国内这边可以去改变呢？所以这个东西就是体现出我的一个清晰的思路，就是我知道 AI 它开发出来是干嘛的，而且刚才我讲了，现在这个 AI 去改变菜鸟驿站完全有可能的，你没必要说要把那个 AI 搞成跟人类一样聪明，然后你再去改变菜鸟驿站，对不对？所以今天我为什么拿这个菜鸟驿站这个事情来举例子？包括之前我也听一些这个说什么这搞人形机器人，就是没，现在还没，你就算不搞人形机器人，你现在已经可以用 AI 去应用世界，你已经可以赚钱了，已经有机会给你了。但是当很多人都觉得我怎么花了钱用了 GPT 却赚不到钱，那就是因为你没有看我的这个视频。对不对？现在摆在你面前我举一个例子啊，就是很多地方它都可以用 AI，但是你为什么不去用呢？你会说，哎呀，我不会 AI 编程啊，什么？那我认为至少在现在的话，虽然就是说你可能说是一点程序不懂，你可能无法搞定这个编程，但是至少现在是你只要你肯努力，你至少能够学会编程了。不像以前你是光努力，可能你都还学不会编程。我觉得这就是现在有了 AI 跟没有 AI 之前的一个巨大区别。以前就是你肯努力，你都不一定能学会编，因为学编程它需要很多基础学科，比如数学啊，甚至英语啊这些东西，对不对？但现在有了 AI 之后，AI 可以给你这个答案，你这个一回生二回熟，三回四回会编程，对不对？就这么一个简单道理，是不是？有了 AI 的这个帮助的话，你这个就相对来说，等明天再发展，包括这个。现在这个 AI 的这个游戏规则就不像以前我们开发软件那样了。以前开发软件，你比如说你接手了一个网站，对不对？那你可能觉得之前那个负责网站上编写那些代码，他如果没写注释，你对你来说是很麻烦的。那到了今天 AI 的这个玩法是什么呢？我没有必要去再就是说我去问前面那个人他这个网站的代码是怎么写的了，我重新用 AI 重新写一个网站。包括之前我看到很多创业这个做网站维护的，都会为这个问题而烦恼，然后不得已去重新写，包括重新写什么游戏引擎啊，为自己编写一个东西啊。但重新写的工作量是很大的，所以以前非常的在那个没有 AI 出来之前啊，这个软件的迭代这个维护啊是很讲究的。所以为什么要写注释？就是方便你走了，下一个人还可以接手。
但是现在 AI 是这样子，你走了就走了，大不了这部分我重新写，用 AI 效率高，那这就是一个玩法上的这个变化。所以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出来 ，AI 它对这个成本效率提升的这个作用。那为什么？所以之前我讲过，现在 AI 的这个发展以及它的这个实际效果，往往只是体现在了这个 IT 行业，就是说体现在电脑当中，它出不了圈，它一旦离开电脑后，它好像在其他的应用就非常的薄弱。所以现在我们看来看去，很多都是说什么，哎，这个视频 AI 怎么样啦，绘画 AI 怎么样啦，就是这些基于电脑的这样一个平台的这个 AI 的展现。当然，我承认，就是 AI 在发展之初的话，它肯定首先是在这个软件电脑这个 IT 领域的去发光发热。所以现在如果有人你也想找了这个 AI 赚钱创业的机会，那么你为什么不去用 AI 去改进一下菜鸟驿站的这个效率呢？那你这时候我估计你现在脑子里面是一片空白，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这样的人才。所以我之前也有人说过啊，我很多想法，但我不会编程。那现在 AI 也出来了，是不是？所以现在比如说我为什么要录这个视频，就是说我就是属于那种有想法，但是编不了程。我现在就是吃饭的困难。所以说这个资源能力以及各方面东西，是不是因为我们的这种信息流的这个接洽有了合作，或者说我的这个视频能够点亮你的这个想法？也许你也去做了，更多人去尝试了，然后更多的这个连接才能产生这个效率，是不是？这也是互联网给到我们一个连接的作用，是不是？所以说我的这个想法就是希望让你能明白，现在 AI 发展当中，如果你想找机会，以及你不要盲目，你怎么去确定你能用 AI 去找这个机会？所以今天我的视频就是讲这个，以这个菜鸟驿站的改进，因为对于这个国内的人来说，菜鸟驿站已经是相当熟悉了，对吧？如果你就算你不是菜鸟驿站的老板，你也知道，作为菜鸟驿站的老板，那个是相当的繁琐的事情，而至少目前的 AI 已经足够有能力去这个代替那些重复的工作。所以当我们现在看了一些这个所谓的频道，一些这个所谓的这个专家老在跟你说算法怎么样啊，模型怎么样，那我现在就告诉你，我从市场经验角度，我从最基层的这个把 AI 推出去的这个地方，我就告诉你，现在的 AI 已经可以代替很多一些重复的劳动。最近我用了一下这个国内这个114的查询台，比如说联通10000号、移动的这10086，他们虽然现在上马了这个 AI，但是我觉得很蠢。当然这个是另类一个话题啊。我就说，至少现在虽然现在是有人已经把 AI 运用到这个查话费里面去了，其实这个很容易的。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移动、联通的那个 AI 这么蠢。实际上现在的 AI 的这个能力，哪怕你用这个 DeepSeek 或者是一个什么支持，应该不会这么蠢的。这是什么原因？这里我先不说啊，因为那个移动、联通这种东西讲不通的。所以我希望更多人是说，你们根据你们搞出一个真正好的东西出来啊，不要受到这种。像那个工行的 APP 是最难用的啊，就用起来很繁琐。为什么会这样？对不对？那这也是对国内环境的一个思考。那么第二点，那么接下来的就是我刚才讲了，就是说用这个 AI 去改进菜鸟驿站的效率。那么你有可能对这个方面有这么想法吗？你为什么没有？如果你没有的话，你觉得你适合创业吗？如果你有的话，你接下来你会怎么去做这个事情，对不对？因为当然你会说啊，那你懂的话，你为什么不去做？因为现在我从效率上来说，我这样光说出来，如果你能听到，然后你去做，我觉得我这样产生的影响力是最大的。因为我本身不擅长编程，我也可以去学，但是我觉得那样效率很慢，因为我要学了编程之后，我还要去做，那这样的速度很慢。那如果我跟你合作，比如说你会编程，你至少缺一个想法，那么我给到一个这个启蒙或者是抛砖引玉的想法，让你突然间为什么我不能用这个 AI 去开发，就是去改进这个菜鸟驿站的效率呢？对不对？或者你反过来说，阿里巴巴一天吹牛自己这个 AI 搞大模型搞得怎么样，连他自己的菜鸟驿站他都没有人有想法去改变他的这个效率，这不是很搞笑吗？包括我现在出差去外地的时候，我就经常觉得共享单车真的是太方便了。但是为什么有些城市停掉的情有可原？因为乱停乱放，影响了整个城市的这个秩序，所以被喊停了。但同时也为大家的出行带来了这个麻烦。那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有人来去解决这个共享单车乱停乱放的这个东西呢？所以说从现在来说，我们的这个
至少在国内我所了解的这一块，就是说，在人力所能及的范围内已经发挥到极致了。你比如说，那这个阿里的菜鸟驿站来说，它其实已经做到物流上面相对来说已经是人力所能达到能力的极限了，就是菜鸟驿站现在这样的一个运行的模式。所以这种情况下，你就要运用 AI 了，这就是 AI 产生出来的意义。你比如说之前我们说某某时候这个什么过那个安检嘛，过那个安检嘛，很麻烦嘛，那你能不能把AI 运用进去呢？所以现在在 AI 的应用有很多领域都可以用，那为什么没有人来做这个事情呢？这是我觉得很奇怪的一个东西啊，这是我觉得很奇怪的东西。那接下来说你没想法，那接下来我抛砖引玉，我给你一个想法。刚才我讲了，就是我看到那个菜鸟驿站，它在每个包上面系了一个小灯，但我觉得这个其实是不可取的。为什么？因为你把每一个小灯贴在那包上，本身就没有效率。那我想到，那我经过一番思考之后，我觉得适合菜鸟驿站去把 AI 运用到当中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架构，或者是一个什么方案呢？对吧？所以这个其实就是一种产品经理所说的这个做这个方案，然后通过这些技术手段去实现这个东西。所以我觉得，当你如果是有创业的这个想法的时候，你不光是要学会去用 AI 去编程，你更应该清楚你是要做的是什么东西，做的是什么产品，就解决什么样的问题，降低了多少成本，提高了多少效率。这样的话，你的产品才有价值。才有价值，价值这两个字是商业经济的重中之重，而体现价值的话，成本效率就是它的一个两方面体现。所以呢，我们在玩转 AI 经济的时候，你不要一天去看那些一天所谓的什么 AI 算法的那个东西是什么？它不是说脱离实际，就是说它那个是很高端的东西。你就是一个老百姓，你就是一个吃完饭就躺在那里，就是不知道怎么搞钱的人。对吧？所以我现在告诉你这个东西，你就搞点实际的。当你觉得你现在失业找不到工作的时候，你就去学 AI 编程。我刚才讲过，现在的这个编程的话，以前是你没有 AI 的时候，你想学，你再努力，你都很难学得会。所以为什么那些程序员就很高傲？他觉得，哎呦，我是个牛逼啊！就是看人的时候，那个眼睛就是往下看的。因为我以前做美术设计的时候，跟一些程序员合作过，就是他们很牛逼，对吧？现在什么？现在你有了 AI 之后啊，只要你努力去想学，你肯定学得会。除非你是智障，对吧？如果你是智障的话，我觉得你最好还是不要干这么复杂的事情，对吧？是不是？所以我觉得现在这个机会就摆在面前。你看这中国人口这么多，我遇到很多大学生，他们第一句我要去考编，不要这样啊！这个那你这个已经是把自己走向了一个死胡同。随着你的年龄的增大，你会发现你的人生过得越来越差，走的路越来越窄。所以我不知道之前我影响了别人什么样，就是让他去真正的就是说你学的是干什么的？我们不要去为了文凭去读书，虽然我们都知道文凭的重要性，但是尤其在现在的这个情况下，至少靠文凭去找工作这件事情已经饱和了。如果你还去考编的话，其实一眼望得到头，就是说你很有可能考不上，因为做的人太多了。但你还要去往这个死路上去磕，那你不如听我的话，现在 AI 就是机会。做 AI 你不要去像人家那样天天去思考我要怎么去研究算法我要怎么去搞这个服务器芯片几千片的 GPU， 我跟英伟达有什么关系？不要想那些，你现在就去看你的现实生活当中你有哪些问题可以解决，并且你有好的想法，借助 AI 的能力去解决的，那你就找到了这个创业机会，你就找到了。即使你用这个 AI 编程在解决这件事情上面你没有成功，但我可以告诉你，你学会了用 AI 编程之后，你可以解决各种问题。随着你的经验的积累，你不断的从失败当中吸取教训，你知道这个产品为什么不成功，为什么市场不接受，为什么它没有价值，为什么成本不低，为什么效率不高。那么总有接下来你成功的机会就越来越大。努力不一定成功，但是你不去尝试，不去试的话，你永远不可能成功。所以我今天录的视频就是在这个实战的层面跟你们讲这些东西，不要天天去一股脑的去看人家我这个算法怎么样，我这么牛逼，你清醒点你的脑子我们是用 AI 来干什么的？我们开发 AI 不是为了让 AI 就是怎么变聪明，怎么会打扮自己，我们用 AI 就是解决实际问题。至少现在 AI 的能力已经可以解决那些重复劳动的问题，但是为什么你不去把握这个机会呢？
对不对？但是如果你实在没人做，那就只有我来做了，是不是？那你们显然不如我嘛，是不是？我在实际上，我包括之前我讲的很多东西，其实我都可以做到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再具体去讲讲这个菜鸟驿站 AI 的应用啊，它体现了 AI 的这个应用当中一个什么样的点？所以当我看到那家菜鸟驿站啊，他这样做的时候，他明显他是很想去提高效率，因为你知道菜鸟驿站老板他每天都要整理包裹这些东西，是一件很繁琐的事情。那么有人可能说，哎呀，那我就搞个 AI 机器人，就搞这么想多了，那个成本很高，不可能的。对吧？你真的去搞一个人形机器人的话，那个是另外一种这个时代了。如果那个东西已经出来的话，那基本上你这个菜鸟驿站老板你自己可以就是可以不用上班了，啊。那么那有人说，那我等那天到来不就行了？我就什么都不做。那你这个也是完全错误的。为什么？因为根本就，虽然你们天天在讲这个算法，讲它其实现在根本就离那一步还到哪一天能实现，就根本就不知道。我就这样交代这个底给你们，根本就不知道。但是现在能做的东西，我现在讲的是能做的东西，而不是那些根本就不知道到底以后会是什么样的东西。当然，这个东西一步步来，所以说机会这个东西是给人去把握的，对吧？你不把握，它不就流走了，是不是？所以这就是打工、考试跟自己创业、自己去做事情的一个很大的区别啊！所以说以前我不懂事的时候，我经常去把我的这些想法去跟别人去讲啊，我觉得应该怎么样。后来我发现，原来是我比别人更聪明。后来我就不讲这些东西，我就不跟别人讨论这个东西了。啊，所以以前有人说，那你怎么什么没必要，你水平都不如我为什么要跟你去讨论呢？是不是？我能够把这些实际东西具体的讲出来，你能讲出来吗？是不是？现在就抛了一个问题给你：菜鸟驿站如何用 AI 去提高这个菜鸟驿站的这个效率？你比我聪明，你来讲啊，是不是？你不要跑过来在我下面评论说我不懂，我就算不懂，那你懂你来讲啊，那你为什么不讲呢？是不是？当然我说过，如果个个都不做的话，实在不行，那就只能老夫出马了，对吧？现在我是为了提高效率，我还是停留在就是告诉你们这一个想法的阶段，因为我觉得这样效率是最高的。那如果实在没人做，那就只有我来做了，但应该不会出现这种情况啊。所以说现在就跟一个很具体的问题，因为我希望通过这个案例啊，就是能够让大家更多的产生相应的联想。当然，你用 AI 可以解决菜鸟驿站的这个效率问题，那你也可以用 AI 解决更多的问题，形成这样一个解决问题的思路和方案才很重要的。你这样的话，AI 的这个效率才能体现出来，那么 AI 对经济的增长才能体现出来，才能创造价值。那么 AI 的这个就不会产生泡沫。所以现在美国的玩的那一套东西，人家他玩的是大的东西，他有这个钱。人就玩这个东西，所以他那一套东西是适合他的东西，我们这边是不具备那样的东西的。所以说，如果你想在 AI 方面找到机会，你要结合实际，就是我们现在已经清楚 AI 能够做哪些东西，它能解决一些重复劳动，对不对？现在美国人他自己他就没有把这个 AI 引入他的这个物流里面，那为什么菜鸟驿站你天天用的时候，你就不能有个想法去解决这个效率问题呢？你比如说把 AI 应用到这个菜里面的这个拿包裹的这个环节，是不是？因为我们现在这个菜鸟驿站就是你要拿包裹的话，它不是给了一个这个货架号给你嘛？比如说在第几号货架，比如说是1号货架第几层，对吧？这个层里面是1、2、3、4、5第几个这个号，因为他们那个放包裹啊，都是按照这先是货架。放在1货架，然后放在第1号货架的哪一层？比如说第2层，它就放在第2层。然后第2层它也是按照这个序列排序的，比如说第1个货、第2个货、第3个货，他们都是基本上按照这个东西来做这个东西的。那么我们现在可不可以用 AI 这样去做？就是说你告诉 AI 之后，它就直接可以告诉你这个货在哪一层，对不对？那你们或者说。那你会说，那跟我自己看有什么区别？那你再进一步思维，所以这就是我们在去创意去解决这个问题的这个一个思考的这个步骤，对吧？把 AI 如何利用，把这个 AI 的能力如何运用到这个菜鸟的驿站的这个取包裹的这个具体环境当中，对吧？那或者说我再提高效率，告诉你，你去了菜鸟驿站 ，AI 就告诉你在哪个货架，然后那个货架的那个包裹那个位置的灯它就会闪，你不就找到了？
是不是很快？对吧？是吧？所以这里面有一个数据的对接 ，AI 就解决数据对接的问题；有一个数据的识别、归纳、整理，AI 就做一个数据识别的整理。还有更重要的就是虚拟计算跟实际物理的结合。你比如说那个货架上那个灯会亮，那这其实就是一个虚拟计算跟实际的结合啊，不然的话。又像我们这个 AI 聊天一样，你问这个 GPT 或者是 DeepSeek，我现在想编一个 APP 用，他就告诉你啊，应该怎么做，但他没有去做。但是我们这个实际案例中有什么呢？就是 AI 帮你做了，他把那个货架，那个货在哪个货架哪个位置的灯打亮了。所以说我们想到就是用 AI 去解决实际问题的时候，很多人就想到我是不是要做机器人啊？做机器人去扫地，去从厕所到马桶养老。不要想那么多，像我们现在从最简单的开始，我们就让 AI 去让一个货架的灯去亮，这其实就是一个抓实的度义，就是去做了，去执行了，就这么简单的道理。如果人人都能够明白这个道理的话，那我想 AI 现在可能发展会让这个效率成本提高更多，创造价值更多。这样的话，大家取包裹是不是节省你的时间？一天帮你节省1分钟，一年帮你节省多少？你自己算一下。但我们是从一个数学方面去看这个时间的利用率啊。但是当你如果真的成为一个高效率人士的话，那你可能会明白这个东西啊。当然我这里面没有考虑到生物的这个适应性对实践的一些这个感受啊。我们只是单纯的从这个数据的方面、效率方面去解析这个成本效率的方面东西。所以的话，这个东西你就可以看出，如果说我们把 AI 运用到菜鸟驿站的话，它帮客户节省了时间，帮老板节省了这个时间，多么好！是不是？所以你想啊，虽然我们现在做不出机器人，但是我现在用 AI 可以控制那个货架的灯，或者是亮或者不亮，就是那个用户一去，他至少知道那个，比如说货架有一排灯嘛，对吧？很多小灯珠，因为我们去过菜鸟驿站，比如它是在那个货架是一格一格的这样放嘛，那你去的时候，它那一格的灯亮了，说明那货就在那一格，那你这个找的范围是小很多。是不是就很方便？你也不用在这个每个包裹上都要系一个灯泡了。当然，我这个是抛在隐喻啊，这个陈述这个初步的设想啊。但是我觉得 AI 是可以解决这个问题的。我主要是通过这个案例告诉大家，不是说你一定要去开发机器人。实际上，现在 AI 是什么 ？AI 是虚拟计算啊，它通过控制灯亮，实际上就是跟物理世界的连接，懂了吧？它不是说你一定要去造出机器人，所以在我们的很多设想当中啊，你不是说一定要让 AI 去造机器人，所以你打造一个，比如说以菜鸟驿站的这个系统就是这样，对吧？或者说你用这个 AI， 对吧？装大模型装那台电脑里面，然后用那个电脑去连接一个，比如说这个自动贴分拣这个货物的机器，它那也相当于是虚拟计算跟物理世界的结合啊。一样的，对不对？之前我举过很多例子，你比如说你在家里面做一个安防系统，它也是用虚拟计算，也就是 AI 跟实际的物理设备相结合，这其实就是机器人。说的通俗一点，就是机器人，只是说你给到这个物理世界的改变能力是什么？那么如果是分包裹的机器人，它就分包裹；如果是货架上灯亮的机器人，它就是灯亮的机器人，就是这么一个逻辑啊。所以今天我就是希望讲的这些东西啊，跟大家讲的就是实际的应用，而不是天天去虚的，天天就钻在那个大模型里面，天天这，当然人家没问题啊，人家玩的高端，人家那个有那个钱那个资源去玩，我们还不到那一步，是吧？你看有些人天天去搞大模型，没有意义。不，这个大模型不是谁都玩得转的，所以要量力而行。我们的话就是我们直接就是应用层面的，你只要解决的问题，你就创业成功了。你解决掉一个菜鸟驿站的问题，你就能够解决很多问题。是不是？那为什么没有人去做呢？对吧？天天就说啊，我也不知道做什么，不要找你，你老是去为别人。当别人没有给你去提供这个工作的时候，你当然就失业了，是不是？那你为什么自己不能做事情创造价值呢？那你不就你创造价值后，有人需要你的价值，你不就赚到钱了吗？你不就有工作了吗？是不是？你为什么老想着去为别人去做事情呢？是不是？而且别人让你去这个扫地，你就去扫地；让你吃屎，你就吃屎嘛。那你为什么以这个价值或者市场经济为核心，你去创造一些更有价值的东西呢？那你就不用去当服务员了，你就不用去送外卖了呀，对不对？
就是培养你成为一个大学生，培养你具备这样的头脑是干嘛的？你花了这么多年的时间去学习这些东西，是为了什么？就是去为了去这个餐馆里面端盘子嘛，是不是？对不对？别说你的大学文凭，我觉得仅是浪费你4年大学的光阴，对不对？我看到很多大学生就想考编，这怎么回事？对不对？那么年轻，居然这个脑瓜子都被局限的这么厉害，是不是？这还要得吗？我一把年纪了，我都还能够突破思维，是不是？这就是人工智能跟实际的结合东西。你并不要，当然开发人形机器人它有它的这个意义，我并没有否认人形机器人，而且人形机器人是非常有必要的。你比如说在解决一些问题的时候，那还是必须得人形机器人去出马，但也不是说 AI 一定就要在人形机器人安装在人形机器人上面，它也可以根据实际情况在做很多东西嘛，对不对？你比如说蔡依的就是一个很现实的用 AI 来提高效率的例子，因为在 AI 之前呢，人力所能达到的这个最高的效率就已经是目前菜鸟驿站的这个模式了。你光靠人力已经无法，就好像前段时间爆出那个安检问题，就是靠人力就只能到这一步了。所以我们为什么说 AI 是生产力，对吧？它效率很快啊！你说 AI 它这个一下子就可以到博士级别，一下子就可以到这个专家级别，你要花几年时间啊？是不是？第二的话，就从这个例子我们可以看什么？就 AI 它是要用这个电来驱动的，就是你是在这个驱动任何一个设备，让AI 的这个虚拟计算跟物理世界连，它都有电。你比如说那个货架的灯亮那个灯，它什么需要电，是不是？所以从这里面看到这个太阳能的这个重要性，或者说能源开发的重要性，来应对以后的这个未来的这个 AI 的发展。所以从这个很小的这个事例里面，我就给大家勾勒出了，就是 AI 发展需要哪些方面的东西，是不是？你不要天老想着去开发那个人形机器人，其实可以做的东西很多啊。然后最近的话，我不是搞了一块小电脑嘛，节能20瓦，我就天天去研究这些东西。我拍婚礼只是先得吃饭钱，我们也要搞大单，但这个东西我觉得可能是在我的能力极限了。所以今天先录一个视频啊，就是放一下这个消息出来，给大家吹吹风啊。就是一直关注我，你知道，就我这人还是有2把刷子的，对吧？所以如果实在没人做，那就只有老夫自己出马了。到时候我赚了钱后，你们别眼红啊。啊，所以今天这个视频就录到这里。从这个东西去看，而且我觉得阿里巴巴阿里这个天天吹牛逼自己什么达摩院，你打个屁鸟啊！你菜鸟驿站你自己的菜鸟驿站你这没办法运用 AI 进去，你还打个屁？这明摆着就吹牛逼嘛，是不是？这里再水一下阿里巴巴这个东西。好，今天这个视频就录到这里了。